有的师兄家里经济状况不是很好，因为钱是布施的很少，那么这事呢又这事遇到心灵法门了，又想好好学佛，又想有一份经济来源。那师父曾经开示过，因为前世你没有种这个种子，所以今生你的财运不好，但是今世可以跟菩萨求，说我今生这世种这个种子，然后请观世音菩萨能够加持，让我的经济好转。那我想问一下，我们如果在跟菩萨求的时候应该怎样说？比如说又想让经济好转，但是又不想要太多的这种经济的福报，怕把自己的功德变成福报，而是想存储，请师父开示一下，应该怎么跟菩萨说这种话会更如理如法？跟菩萨表达非常重要啊，就是说我要财布施、法布施，请观世音菩萨慈悲我，让我这辈子能够有资格、有那个能力财布施就可以了。所以你的钱如果以后有多了，你必须布施。你如果不施，把它用在自己，你马上就生癌症了。因为这本身就是、这本身就是求来的财布施。好了，而且这个财布施一定是你功德。你想又不扣功德，你功德等于黄金，你不能、你现在身上没钱，你必须拿黄金去换钱。你说你黄金又不想拿出来，你还想拿到钱，那你不是在白日做梦啊？那如果是用明白了，那如果是用功德换来的财富，必须要财布施的话，这种比例一般是占，比如说每个月工资的多少才算如理如法呢？布施多少呢？每个月的工资不是，并不是工资，他会菩萨会给你慢慢有奖金啊，有什么东西啊，或者他护法神会给你一些，然后呢这些东西呢正好是补充你放生啦、许愿的、当中啊许过愿的愿力啦。不是你正常的生活的钱，他会有一些、这个我们说现在人家讲叫偏财运，就突然之间有个人哎呀不给你了，或者突然之间怎么样了、帮助你了、就是像这种钱只能一少部分用在自己生活，大部分要用来做功德放生这样子，对吧？对了，完全正确、小部分只能说维持生活。有一个师兄他当时是跟菩萨这样说的，他说请观世音菩萨保佑我某某某近期好转，让我能够有能力养活自己，有钱放生和参加师父的法会付这个路费，但是我也不想要太多太多的钱，因为我怕我的功德变成福报，所以请观世音菩萨慈悲我，他只是这样求的。师父这样求可以吗？这个没问题的。